台中南屯区相传呢是位在穿山甲穴，早期先民在每年端午节的时候呢会穿上木屐用力踩踏地面，期盼能够吵醒穿山甲，为农民翻松土壤，演变成后来的穿木屐钻林里的民俗活动。而今年这项活动呢预计20号登场，市府将号召5500人穿木屐行走，创造今世世界纪录，也发展为台中文化城的一大特色。五月五，庆端午。身穿特色衣服，秀出脚上的木屐，台中市长林佳龙和台中市文化局长这天在市政会议上，一起为20号在南屯万和宫所举办的穿木屐钻林里的活动来代言宣传。这个先民认为，端午酷热的时节啊，容易使穿山甲昏睡，爱困中岛的，你再困到3、4点，可能还唔知要起来无啊。而是居民会在端午节穿木屐啊，用力的踩踏地面，透过巨大的声响来吵醒穿山甲啊，那代表要勤于农耕啊，自然就会啊丰收。台中南屯先传位在穿山甲穴，早期先民每年端午时都会穿上木屐用力踩踏地面，期望吵醒穿山甲，为农民翻松土壤，顺利农耕，后来演变成穿木屐钻林里的民俗活动。而这次市府打算号召5500人穿上木屐行走，创造今世世界纪录，来打造台中文化城特色。从南屯国小出发，那么出发呢到整个活动的场域，就会以南屯路跟万和路这两条路呢成为一个十字的轴线，而分成4队，我们有5000-6000人会散步在这两条路上。文化局表示，目前报名人数已经突破6400人，渴望创造今世世界纪录。而活动当天周遭还安排了文创摆摊、请神仪式和彩绘历旦等活动，希望民众到时踊跃报名参加。记者李蒋中采报道。